国民党智库活动找来了台北市长柯文哲大谈居住正义，这引发蓝营基层强烈怒火，甚至有此一说，江启臣打电话跟议员来致歉，希望平息声浪。不过还是有人不买单吗？也担心民众党在2022年提名的北市议员会排挤党内新秀。不过针对这样的说法传闻，台北市议会的党团书记长陈崇文则否认，强调江启臣电话当中只表示现在只是互相讨论公共议题而已。找台北市长柯文哲谈居住正义，国民党智库活动引爆地方基层怒火，更传出党主席江启臣打电话亲自向议员道歉。我相信是有啦，我有建议江主席要跟党内做好沟通，特别台北市议会党团确实有很多我们的同事，很多杂音，也有致电给我，因为我是党团书记长嘛，他也把这个过程里面。把它说明清楚。否认道歉传闻，议员强调是沟通，只不过蓝白合让地方不满，尤其柯文哲大本营台北市，蓝营基层不满，江启臣赶忙致电化解误会。电话中强调，大家对讯息有落差，只是相互脑力激荡讨论公共议题。还有议员收到党中央解释，不过似乎没有平息地方不满声浪。我们国民党的更年轻一辈的人要参加第一次的选举，碰到了民众党这样子的对手，会不会产生一些排挤的效应？至少民众党每一局都提一人，我觉得这个。至少明年选举会，不要说明年选举，从现在开始可能就会厮杀蛮激烈的，烟硝味都起来了。眼见民众党预计在2022壮大声势，放眼台北市每一个选区都要提名议员席次，对现任议员来说增添不少压力。关键时刻，党中央蓝白合作构想被形容根本中了民众党的计，可想而知基层怒火，党中央也只能赶紧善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